糖厂咧，咱的工厂村内底有一间庙叫做配天宫，糖厂配天宫。糖厂配天宫咧，这个妈祖嘛是有名啦吼。以前就是咱蒜头糖厂日本人来起蒜头糖厂的时阵吼，伊就是淡薄仔有问题，无平安，所以咱当地的老大人吼，就甲咱的日本人讲，你会使去破主，请破阿嬷，吼嘛是共款妈祖吼，破阿嬷来看卖咧，啊破阿嬷来。一来就讲啊，恁遮有一只乌狗精，吼啊，这只乌狗精咧，妈祖就带大家去甲这只乌狗精的骨头啊挖出来，吼啊，真正有一个骨头。咱的妈祖就叫大家吼用这个大鼎吼香油，甲这个骨头煎落去，哇，煎落去了后咧，煎落去了后，咱的这个所在吼工程拢。足顺利的，所以咱日本人就同意咱的台湾人伫咧咱内底去这间妈祖庙。这个故事是真的吗？系是真的，嘿，咱当时来糖厂掠乌狗精即阵妈祖啊，伊去乌狗夹一喙，结果伊的手指头啊吼断一只，叫做高瞻马。这阵高瞻马吼已经去咱的六姑。做主神啊，所以你若真正去六姑，你会使看到伊的手在敢若狗杂，嘿对，有一个狗